现在几乎找不到。太磨了，早期在山上种的芝麻的时候，成长稻米一样高，它割下来晒干。但早期山上它没有柏油路，它没有水泥路，它不好收集，在里面打刀来带着辨别器家里晒。拜托11次老农夫才割爱。黄春源的餐厅里还有许多特地搜集的古早器具，名字叫气死猫，这个是树根，100多年前的，早期还没有冰箱的时候，它挂在厨房，买回来的鱼和肉挂上去，但猫看得到是抓不到啊。先民智慧有留下来的趣味，黄春源花20年走进12万个家庭，网罗8万多件文物，买到店面根本无处陈列。我特意买给他住的，给文物住啊？对，1整栋啊？对，5层楼，有地下室。这里才是藏宝库，老碗盘、老橱柜、老东西里全是执着和狂热。重点不是钱，时间，你要一家家去找。我最疯狂的一天跑100个家庭，我有防盗看，我这里放。真像铜墙铁壁，看来金一般的瓷器陶瓮，在黄春源眼里，每个都是宝。这是50年前的碗呢，碗弓啊，它有4个耳嘛，可以吊起来嘛，就不会给老鼠偷吃嘛。它在这里可以放水，蚂蚁不会跑进去。所以我们看到这包罗万象的收藏，有一些是拜托人家割爱，对，可以有很多是人家本来要丢弃的。对，就是我看了的旧东西，我都把它收起来了，因为还有他感恩精神，全家比大众东西。有他感恩你的精神，我客家人的精神。全家比不大众东西。全家我们大众东西，勤俭不浪费，对不对？对。人的梦想有时候会因为外在环境而变质，而在这里我们看到了。有些人真的会一直忠于自己所爱，而且坚持下去。俺有客家人嘅精神，勤俭唔打送东西。俺有客家人嘅精神，勤俭唔打送东西。